女星死前内幕曝光，惨遭毒打，为要满足知名企业老板。最近又被拿出来讨论的很凶的韩国29岁女星张子妍，将近10年前被迫陪老板，最后因为不堪屈辱，含恨在家中上吊 QQ。 最近才被相继爆出当时他的社长父子是如何极其残忍的。真相一一的被揭露，没想到最近还没有挖出。当年张子妍除了被迫外，因为反抗甚剧，甚至被喂药。以便满足那些变态企业大佬，常常也伤得张子妍无法正常走路。只可惜虽然现在，张子妍的案件又重新被审理中，许多可怕的内幕都浮出水面，那些玩弄他的人也一一曝光，但因为已经是隔多年，在许多物证缺乏的情况下，加上这些人背景通常都很硬，恐怕还是很难参考来源。